Komm her, die Hosenscheiße. Nein, der Junge ist tatsächlich undicht. Karate Superman. Ein Film, in dem keiner zu kurz kommt. Auch Sie nicht, gnädige Frau. Karate Superman. Ein klasse Fighter, der mit den Bösewichtern aufräumt, dass die Fetzen. Hier donnern die Schläge, hier wackelt die Leinwand. Jawohl! Unser Boss haut alle in die Pfanne. Oh. Karate Superman, ein klasse Knüller! Centuries of war, their fate is cast. Enemies by birth, each one strives to become the ultimate warrior. Now, united by destiny, together they must face the final challenge.
From Corey Yun Kwan, the acclaimed action director of Romeo Must Die and Kiss of the Dragon, Ninja in the Dragon's Den.30多年来，逾百部改变香港电影历史的作品在他手下诞生，从开创喜剧动作电影流派到实验新武侠电影，凝结着这个电影人的一个个梦想与誓言。新生代电影人的崛起也都与这个被称作香港电影教父的人有着密不可分的联系，他就是香港电影界的泰斗吴思远。我呢，从小就是一个影迷啊，喜欢看电影，喜欢得不得了。电影就是一个我们永远事先不知道的一个谜。我很幸运，因为我当长记当了很短的时间，当副导演也当了很短时间，差不多两年。我就有一个机会当导演啊，所以在当时香港来讲呢，是非常非常难得的。第一，他独立制片不多，电影公司不多，一般的做导演的都要熬到四五十岁或者五六十岁，那我当年26岁就当导演了。1970年，26岁的吴思远开始踏上了他电影人生的第一步。自这一步开始，他便与电影结下了不解之缘。30多年来，吴思远对于电影的挚爱，就像是一个诗人对诗歌的守护，像一个画家对色彩的迷恋。我记得我第一天拍戏之前的一个晚上，我一晚上没睡着，很紧张，哎呀，我想我终于我的梦想啊实现了。那我记得当天第一天开镜，那我说要图一个激励。怎么图激励呢？因为拍电影呢常常会有 NG 嘛， no good 就是 NG， 要再拍啊，第二第三第四。那我想拍什么东西不会 NG 的呢啊，我就拍一个招牌，因为那是武打片嘛，武打片呢一定有一个客栈，一定会有的客栈，没客栈那个武打片就拍不成了，啊，里面吃饭啊、打斗啊什么都在那个客栈里面。第一个镜头呢，就是拍那个客栈，那客栈它不会动的，一定会好。第一个镜头就拍那个一个客栈那个扁，然后呢一拍，好一叫咔 ，OK 呢，那个片场外面就放鞭炮吧，啊，这是香港的一种拍戏的一种习惯。1971年，吴思远进入明星影片公司，开始一边拍摄武侠电影，一边学习各种拍摄技巧。在独立拍摄《疯狂杀手》《档口滩》两部电影后，他创办了富国影片公司。而此时的香港动作电影正经历着一个从单一化武打过渡到多元化视听时代的变革。香港人拍武打片呢，现在来讲啊，是可以说是全世界拍的最好。不管是武打，通常我们分要么是一个剑术的古装片，要么是时装的啊打斗拳脚片。那个我想香港导演也好，香港武术指导或者香港的演员也好，可以说是在这一门那个技术上面是非常领先的。
但是讲起来呢也是有一个过程啊。当时呢我记得就是我们刚刚入行的时候啊，就武打并不是拍的那么好的。那么我记得还有很多很好笑的，譬如说演员要打他一巴掌，那真的是打一巴掌，那么演员还要就是被打的演员还说，哦，你这是为艺术牺牲。其实第一会受伤啊，第二又不好看，拍出来不一定很真实。当时香港可以说是对这一个一点概念都没有。当时香港的粤语片呢，他打的都是非常简陋的招数，就是大家讲好，第一下我砍你的头，你要说一下，不真实，也没有一种那个动作的一种凌厉的快感，啊，那么有时候要挨到一下，就是真的挨。这一段时间呢，其实可以说是，在邵氏公司，我们的前辈啊，张彻啊。吴金泉啊，罗维啊，都拍了很多这些电影。随着很多部电影慢慢的积累，加上我们向日本、向美国学习，学他们这个一个技巧啊，怎么样把它组合在一块。所以呢，可以现在说是我们全世界是最领先的，连好莱坞很多大片都要请香港的武术指导或者武术导演。人生如戏，戏如人生。回首在电影圈摸爬滚打的30多载岁月，第一部电影的拍摄仍然是吴思远生命中最深刻的记忆。第一部戏我自己觉得拍的还不错，当时票房不是那么好，老板也不高兴。为什么呢？因为我把他那个剧本里面改了，因为他给我的剧本是比较传统的，那我就因为刚刚出来当导演嘛，都想有一点新意，有一些我自己想要讲的话摆在里面，所以呢就塑造了一些人物啊，一些剧本里面没有的。那么如果出来电影如果是票房好，当然是老板会高兴。那当时因为人微言轻，这个老板看了我的最后的毛片以后，他很不高兴，他就说怎么会加了那些角色进去啊，因为我里面加了4个叫死亡杀手，我自己觉得非常有创意。那么这个呢是剧本上没有的，但是呢他突然就会出现，那我觉得自己很有创意。结果老板呢把这些死亡死者的戏全部剪光，哎呀，气得我，那时候我就是，老板就说叫我的剪辑师剪了，把它全剪掉，啊，那我就跟老板来争执，我说这个是我的作品啊，是我导演的，你不能随便剪掉。老板说啊，这个电影是我投资的，这个电影亏本赚钱不关你的事情，剪吧就剪，啊，所以这一幕我还记得很清楚，在香港啊，那个华达片场，这个剪辑室，现在都已经拆掉了，变成起了高楼大厦。那么当时我就在剪辑室前边有一棵大树，大树下面有一张那个椅子，像公园的椅子，我就坐在上面，在哭，我很少哭的，那年26岁就哭了，为什么呢？把我的自己精心集，认为自己认为很一些精品的镜头在里面全给我一段段剪光。老板非常
不高兴，跟我签约签了几部戏，后面都不开给我了，准备找别的导演了。我觉得当时是我一生当中，就是说电影生涯当中最低潮的时候。三十多年来，逾百部改变香港电影历史的作品在他手下诞生，从开创喜剧动作电影流派到实验新武侠电影，凝结着这个电影人的一个个梦想与誓言。新生代电影人的崛起，也都与这个被称作香港电影教父的人有着密不可分的联系。他就是香港电影界的泰斗吴思远。作为香港著名导演及监制的吴思远先生曾经这样说过，电影进入市场就要按照市场规律来运作，而这个大前提就是票房。当导演是这样的，你当你还没有成名的时候呢，你必须要保证一个票房。假如说我想我当年我已经是成名的导演，我是大导演，那老板绝对不会剪我的片子，对不对？所以我觉得你新，尤其是对新导演而言，在你有所创新，有所其他的就是表达方式要与众不同的话，你必须有一个大前提，你的电影必须要卖座。你卖座了，老板说什么都好的啊，你说什么老板说 OK 去吧，因为他对。我的经验就是说，你如果你没有大明星，那你的电影呢必须从题材上面要去注意。拍一部电影啊，观众为什么要看你的电影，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所以我们在制作一部电影必须要自己要问自己，我用什么来吸引观众，不是单单拍好一部电影就够了。拍电影老实讲很简单，有一个本子，找几个演员拍，一定可以拍出来。问题是你拍出来以后怎么办？你这个电影怎么样去吸引观众？所以尤其现在，我们现在常常追求啊，今年拍了几百部啊，怎么没用的？你很多电影跟观众见面机会都没有。武打电影主题必须非常明确，这个坏人啊就是很厉害啊，那么他的对手怎么样从很弱慢慢的变坚强，或者是比如说成龙嘛，我拍那个醉拳蛇形刁手都是这样。就是说怎么样从一个不可能的事情他慢慢成长，通过武术的磨练啊，把他这个人的性格功夫一起成长，所以你必须要有这个过程。那么观众最后看到弱者他喜欢的角色最后能打败强者，就会有一种快感。我的蛇形拳加上猫爪，觉得也有一个原因，就是观众把看的我们几十年这个武侠小说也好，中国的历史的章回小说，就是融成的画面，变成了画面让你看。
带上去，过船。好。吴思远不断开创电影新潮流，将喜剧元素加入功夫片中，制作了由当时寂寂无名的成龙主演的《十形刁手》及《醉拳》，尤其是《醉拳》震惊中外影坛，电影圈掀起了一片效仿之风，令功夫喜剧片热潮20年不衰。经典名作《醉拳》也让成龙红遍世界。其后吴思远又大胆启用新导演徐克拍摄谍变，令人耳目一新。我能不能把喜剧的元素摆在我们中国的武打电影里面，就是打斗固然很精彩，但是不要太暴力，不要太残忍。所以蛇形刁手也是我的实验的第一部戏。让我教教你赔字怎么写，哈！滚！哎！哎！滚！哎！哎！醉拳这个片子是非常重要，在中国武打片里面可以说是一个划时代的，就是把以前张彻啊、罗维那些前辈他们那个血流成河啊，那个肠子都拉出来，这种武打我们整个把它改变了，我们把很丰富的喜剧元素摆在这个戏里面，所以观众看得很乐，但又觉得很好看。那从蛇形刁手、醉拳开始，香港进入了一个叫喜剧动作片的时代，这个影响力可以说是一直过了20年，直到今天，你去看成龙的电影，很多时候都是有这个影子在里面。还不出醉拳？武打片，我们开了另外一条道路，叫新拍武侠片，就是新浪潮的武侠片。可以说非常重要的一个人物就是徐克导演，徐克给我印象很深刻，所以呢，我就拍了，后来我就请他拍了第一部，他的第一部电影叫《谍变》。这部谍变呢，可以说是一个新浪潮武侠片的一个开始。从谍变开始，到后来我们在合作的《新龙门客栈》啊、《青蛇》啊，还有我们后来合作的李连杰在演的黄飞鸿系列。
那因为我了解到徐克他是可以说是非常有创意的一个导演，他一直要想就是说我这个电影怎么样跟人家不同，在那个意境上面，在画面上面怎么样跟人家不同，所以他可以说是每一部戏都在创新。固然有时候走错了路啊，会失败，但是很多时候他是成功的。所以武侠片发展到今天，我觉得第二个潮流的武侠片，徐克是功劳非常的大。什么鬼地方，连棵树都没有，晒死了。新龙门客栈拍，我觉得这个意义是我们把真正的娱乐片子带给了我们内地的观众，而且在通过合作这些技术可以说是得到交流，我们带来的香港这批工作人员可以说是非常勤快，他们内地的工作人员看得都很感动，因为在沙漠里面拍戏很辛苦，走路都走不快，我们是要用奔的，不是走路的，要跑，一叫什么事情哗过来啊，拍得非常辛苦，每天拍完以后回到住那个小饭店里面，当时还没有好的饭店，耳朵一动沙子都出来，洗完澡非常干净，你跳跳看还是有沙子，永远清不了的沙子，直到回香港以后好几个月偶然还掉一两颗沙子出来，很艰苦，但是呢我觉得给香港的电影打开了一个非常广阔的空间，也让我们体验到什么叫大漠风沙，这个风沙一来的时候我们大家要手托手，否则会走散掉，大家要避，等那一阵风沙过了以后才可以继续，这是一个很非常有趣的回忆，这也是我们做电影人的一种其实一种享受，当时来讲可能很辛苦，但事后回忆也觉得很有意思。吴思远又是首位进入大陆拍摄影片进军大陆市场的香港电影人，是大陆、香港、台湾三地导演研讨会的发起人。近几年，吴思远个人投资6000余万元，在北京、上海、杭州、重庆四个城市投资 UME 电影院，开始从一个电影制作人向电影产业经营者转变。电影这个重要性啊，真的是一个民族的形象、文化的一个传播是很重要的。所以后来我很多时候去到美国啊，或者去到欧洲的小地方，一讲起布鲁斯利，哦，大家就啊，如果我们在外面穿一件那个中装、唐装，我们叫唐装，这些黑人都不敢来招惹你，以为你是功夫高手，啊，这个到这个程度。所以我觉得在武打片上面李小龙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人物，而且他很聪明，他的电影里面是有一套哲理，我后来拍李小龙传奇到最后到西雅图他的坟那边去拍，他在坟上面是有一本书，就是他的哲理啊。我记得其中有一句是以无法为有法，就是说很多东西你到了最高的境界
你就没有一个法治。所以他有很多的理论，当时香港人，我们拍电影的人都非常就是欣赏的。香港电影它始终有它的一种特殊性，一种精神。那么另外就是我们要给新人机会啊，无论是导演也好，演员也好，给他们机会，是这个一代传一代啊。新人肯定是会有很多天才冒出来，会比老一代的演员导演会好，这是肯定的。其实我是用新人最多的一个导演，我自己曾经用了很多还没有成名的演员，包括导演，譬如周星驰，譬如华仔、刘德华。所以我觉得每一段时间电影在影圈当中必须要有一个新人冒出来作为一个领军人物，然后会带领一个潮流。所以我为什么常常说我们要培养新人，不管是导演还是演员，台前幕后都需要有新人。你老是让一批旧导演旧演员，你长期的占据这个市场的话，就不会有新人冒出来。三十多年来，逾百部改变香港电影历史的作品在他手下诞生，从开创喜剧动作电影流派到实验新武侠电影，凝结着这个电影人的一个个梦想与誓言。新生代电影人的崛起也都与这个被称作香港电影教父的人有着密不可分的联系，他就是香港电影界的泰斗吴思远。吴思远可以说是香港迄今为止启用新人最多的导演。在谈到这个问题时，他说，用一两个大明星带一两个新人，新人才会慢慢成长起来。电影永远是一个需要新面孔的行当，用新人从某种程度上来说是对香港电影最大的支持。难得的是，吴思远是这样说的，也一直是这样做的。我自己觉得认为拍电影就像做一桌菜一样，我常常讲，你10000块钱的一桌菜可以做得很好吃，但是1000块的也不一定不好啊。你再巧一点，你100-200块来做，做得很对口味的话，也是一个非常好的。我们让观众多元知道电影的世界有很多很多种，有些是纯娱乐的，有些呢是通过娱乐来说明一个人的内心世界，或者是谴责某些不好的行为，或者是给人有点希望。中国人呢，是非常灵活、聪明、多变，可以尤其在动作上面我们可以做得很好，所以我们这一块资源我们千万不要让它断掉，因为这个是要一代传一代的，你中间如果说一断掉以后再要想把
把它恢复是非常困难。所以我的结论是，动作片是中国电影里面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流派。那么这些电影因为有我们中国武术几千年的武术作为一个背景，作为一个支撑，所以我们拍出来的特别好。外国人就会说，你们的武打其实严格来讲就像舞蹈，它里面的招数每一招每一式都是有一种构图的美，不是乱打的。所以我们要为我们自己的武侠片，我们的我们的传统武术自豪，我们要把它更加发挥的淋漓尽致。所以我说动作片武打片是中国电影的一个非常的组成重要的组成部分。我希望我们后面的电影人能够把它发挥得更好。